的经验，然后还有一起努力，让土石流灾害防治的工作能够与时俱进，持续精进。新北市府与成功大学一起签署土砂灾害防治合作备忘录，借由官学合作，提升彼此土砂灾害管理的专业知识以及实务经验。在气候极端的变化底下，新北市有235条的土石流显示器，随时会有防灾的危害。那新北市跟成功大学以及跟日本的静冈县，我们大家对整个土石流的防灾成立一个工作训练平台。新北市境内超过200条土石流显示器，为全国第二多的县市，长期以来就跟成功大学合作进行土石流调查分析以及协助社区自主防灾。而成功大学跟日本有学术交流合作，近年来跟日本筑波大学、京都大学等单位打造亚太防灾训练平台，共同培训防灾专业人员。未来新北市府也会成为其中一员，也是全国首位加入平台的县市政府。未来会与成功大学以及日本交流土砂灾害防治技术，借由守护山坡地，也让市民能够住得更加安稳。TVBS 新闻综合报道，请支持一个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 扩大视野，掌握趋势，请订阅并开启通知小铃铛。